本节目已开通迷彩虎 APP 微信微博，敬请关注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第310期迷彩虎军情，我是你们忠实的战友虎妞露露。九月底，已提升实战化训练水平的中巴空军雄鹰六多兵机种联合训练结训。结训时候有一个小小的细节，中方赠送给巴基斯坦方面两件礼物，歼十和歼二零的战机模型，此举让巴方兴奋不已。据日媒报道，巴基斯坦对中国的这两款新型战机青睐有加。虽然中国一直在向巴基斯坦推销沈飞的 FC-31， 但歼二零始终是巴铁空军的最爱。在军贸人士看来，这两件礼物的赠出有着更为深远的意味。电影《战争之王》里面有句话说，比起选票来，用子弹更迭政权更加快速有效。长久以来，军贸就作为一种间接性的军事手段影响世界格局，通过输出军事装备和技术的方式，可以让工业基础薄弱的军贸接受国迅速地拥有先进的五倍力量，从而一举改变地缘态势。比如按古巴自己的工业能力，连重武器自己都有些困难，根本不被大国看在眼中。但苏联一把中程导弹运送到古巴，就弄得美国上上下下人心惶惶，天天琢磨怎么钻防空洞。再比如以色列小国寡民，在勒紧裤腰带发展军工的前提下，弹药两周不到就打没了，而美国把大量新式的武器卖给以色列，就等于在中东插入了一颗顽强的钉子。拥有苏联支持的阿拉伯世界和以色列打了一共五次中东战争，坐拥3亿多人口的阿拉伯国家愣是没有把900万人不到的以色列拿下，反而是美国一边让以色列在中东扮演代理人的角色，一边用以色列做筹码敲打阿拉伯国家讨价还价。所以说，通过军火贸易可以制造或是减少地区间冲突的可能性。就像《战争之王》中讲述的那样，没有军火商，大多数国家都打不起像样的战争。甚至可以这样说，控制了军火贸易，也就能够拥有决定地区战争或者和平态势的能力。而对于军贸出口国来说，不出动一兵一卒，没有伤亡，通过白手套去实现国家意志，同时还把钱挣着了，这就是军贸的力量。中国有一款神器行销世界四大洲，几乎就是中国军贸在70-80年代的名片。微信搜索迷彩虎，关注我们的公众号，回复关键词神器，看看究竟哪一款中国制造那么厉害。与其他产品相比，军火是一种可以被军贸大国制造的刚需。在大多数情况下，武器的购买其实是出于对安全的需要。 A 国是地区小霸主，周围邻国没有打得过他的，轻型部队就能收拾地面了。但是 A 国突然有一天发现邻国突然进口了大量坦克、装甲车，这时候不是能不能收拾了对方的问题了，而是自己国防是否安全的问题了。这时候是不是该购买些反坦克导弹、武装直升机这一类的产品呢？ B 国的空军独步天下，无人能撼动，但是有确凿消息称敌对的地方武装掌握了防空导弹，那这个时候为了保住珍贵的飞行员，是不是应该购买无人机对涉事地域进行侦察呢？所以说，只要国家没有自主的军工体系，那么总会被人为制造的地缘冲突加上五倍差距勒住脖子，逼得你去购置武器装备，每隔几年就会被割韭菜。而中国军工企业的出现，使垄断的军火市场出现了竞争，从而大大缓解了军贸需求国的压力。武器输出的结果不会止步于单一武器的装备和使用，而很可能是一点打入，一个体系就拉进来了。比如某国进口 T-90 坦克，引进了先进装甲，相应的战法也要改变，那么配套的武器是不是也要准备足？天上的武直，地上的自行火炮都凑够了，形成体系才能战斗。再一想，只有装备发挥不了战斗力，那么弹药维修得跟上吧，人员培训得要吧。再进一步说，配备统一体系标准下的制式装备，可以在战时极大的发挥联动作用。都是同一款的火炮，你那边打仗把炮弹打光了，我这边可以第一时间把储备弹药送过去，拿去就能用，不用再向工厂下订单什么的。如果是联合作战，我的部队开到你的战区内，直接用你的后勤体系就能就地补给，不用再千里迢迢翻山越岭的找国内的兵站。至于说通讯指挥什么的，都是一个标准口径，也不用费心进行战场识别什么的，可以共进退，一同出生入死，打急眼了还可以统一指挥。所以说，中国军品的出口对于巴基斯坦的意义很大，即便只是一个起象征性意义的模型礼物，也让巴铁军方人员欢欣鼓舞。节目最后推荐一款看新闻能赚钱的 APP 作为福利，每天没事打开浏览新闻，即可获得金币奖励，金币自动兑换现金，超过30元可提现，现在注册还送2元现金红包。您还可以邀请好友帮你赚钱，每邀请一个好友除获得2元佣金，
好友的每次阅读将送您20金币，好友越多金币收益越多。大家可以到手机应用市场搜索玩头条，开始看新闻赚钱之旅。